晶体智力越老越聪明的秘诀今天讲透。啥是晶体智力？简单说，就是你通过读书、工作、生活一点一滴攒下来的那些知识和技能，就像你手机里存的 APP，越装越多，越用越顺手，根本不用重新下载。这个概念啊，是心理学大佬雷蒙德·卡特尔提出来的。他把智力分成两块：流体智力和晶体智力。流体智力呢，就是你解决新问题想点子的脑子，年轻是贼溜，但年纪大了可能慢半拍。晶体智力呢，就是你老积累上来的知识库，越老越丰富。它不随年龄衰退，反而在成年期慢慢爬坡，巅峰期能保持好多年啊。举个例子，咱们李医生90年代就当医生了，现在他看病人不用翻书，一听咳嗽声就知道是肺炎还是感冒。为啥？因为他的晶体智力早就满格了。去年急诊室一个感冒病人，他直接说别输液，喝点姜汤就行，结果病人第2天就痊愈了。这不就是晶体智力的魔力？就算反应速度不如年轻时快，但经验在那儿，治疗方案分分钟搞定，比 AI 还靠谱。所以啊，晶体智力告诉我们，学习这事儿真没年龄限制。甭管你90多岁还是20出头，多读书、多实践、多反思，你的知识库就能不断升级。别以为老了就学不动了，晶体智力就是你的终身学习加速器。就像你种树，年年浇水，根系越来越深，哪天突然开个花香的不得了。